魏老师、林老师、陈主任、王老师，还有所有的义工师兄师姐们，今天在场上的所有同修师兄师姐们，大家晚安。晚安。我相信长生学，我相信宇宙的能量，但是要有这个机缘，不是那么容易。在几十年前，我就听过长生学，但是那时候不知道竹北的六家在哪里。那时候知道上课好像在竹北六家，这是六家吗？这算六家吗？这算竹北，竹北嘛，就是，然后那时候交通工具不方便，所以会一直觉得说，会一直去搜寻这个资讯，可是一直没有那个缘分。那拜婆婆之事呢，因为觉得婆婆很需要，所以去年就这个机缘就成熟了。那我接下来就分享几个跟婆婆还有我先生在做调整时候的经验分享哦。我婆婆呢，她会觉得说，你手放在我身上真的有动吗？不过我愿意试试看，啊，所以呢，她是因为很就是咳嗽，她咳嗽很厉害，常常会咳，她90几岁了。那有一天晚上，我很晚回家的时候，发现她在床上，这个时间她应该要熟睡，她为什么一直在那里翻来翻去？我就问她说：“你怎么了？”她说：“我一直咳，很不舒服。”然后我说：“我帮你调整好不好？”她说：“那么晚了。”我说：“没关系，我们做重点就好。”所以呢，那时候我就跟她做吸舞，还有就是因为她喉咙痒。然后做完再做两片肺叶哈，2只手就直接贴在那边。我想说他做了以后，他就直接给他睡，就比较做完。他居然我做完我离开，他马上爬起来说就叫我，他说就不好哟，因为他说为什么他觉得一股他本来很痒，他说我一帮他。搭上去，手搭上去，他说有一股热热的感觉就往下流下去，就不再停留在他痒的地方啊。所以这个部分他觉得好舒服哦，他就可以一觉到天亮。那另外一次就是帮他做，因为他脚手常常会酸痛，我帮他做头顶，然后在那个腰部。这个膝山这个地方，他说：“你在做的时候有一股热气，就慢慢这样一直窜到脚趾头，然后我脚趾头现在不舒服，我现在赶快帮他做脚。我不知道那个可能就是他体内的能量从上面往下流这样的。那另外一次就是我先生他在医院当志工，去年的冬天。”志工回来很冷，因为很冷，他穿的衣服不够，回来一直咳。我说：“我帮你调整了吗？”然后我要讲这个，我先生是一个学科学的人，他认为所有东西你就是看到才算，你那个东西怪怪的。但是他那天他没有手不要，因为他觉得他实在咳得受不了，止不住，结果我就帮他调。帮他调的时候，慢慢他就不咳了。结果我婆婆坐在旁边，她说：“好奇怪哦，你帮他调之后，我觉得我胸口暖流一直往下窜。他不是被我调，他只是坐在旁边看，他就很认真的看，他就觉得他已经感受到他好像被调了。就调上2个。另外一个分享我自己。”我常常头有时候睡觉的时候，会觉得不舒服。那时候我就一只手搭在头顶上，然后睡觉。通常如果自己很累的时候，不会去想要调自己，都是调别人。但是自己受不了的时候，就会调自己。但是奇怪，调一次，就好久就没有再头痛了。还有身上哪里不舒服，就睡觉的时候手就放哪里。我觉得好像很快就没事。谢谢。